今天是从8月23日，823这一天对中华民国台湾来说是意义重大的日子。65年前发生在金门的这场战役，守护了台澎金马的民主自由，为中华民国台湾的和平与繁荣奠下基础。但也因为823炮战的爆发，金门承担了战地政务所带来的自由限制，经济发展也受到影响，因此错失许多机会。这是我们应该要弥补中央政府加强离岛补助的原因之一。我非常清楚国军守护国家、守护民主的辛苦与牺牲，也很感念金门人的付出。今天要向当年在823炮战中牺牲奉献的台湾军民同胞，以及65年来劳苦功高的国军致敬，谢谢你们始终站在第一线，守卫国家的安全与和平，维持台海的和平稳定，是两岸共同的责任。中国必须正视中华民国台湾的民主成就，尊重台澎金马人民民主自由的生活方式。我要重申，承诺不变，善意不变，并且愿意在基于互利、尊严、对等，没有先决条件下，与对岸展开对话，创造和平共荣。民主和平是我们生活的根基，重要的像空气一样，但也是如此的理所当然。一旦失去了，才知道会无比难受。今天我们纪念823炮战，就是为了汲取战争残酷的历史经验，全力追求永久和平。台湾会坚守维持台海及区域和平稳定的重要任务。